当地时间4月27日，美国总统拜登提名67岁华裔女科学家徐若冰出任美国防部副部长。若提名获得通过，她将成为五国大楼史上最高级别的亚裔官员。更令人关注的是，徐若冰出生于台湾，曾负责美国对台军售，曾在美国五大军火商之一雷神公司任该公司科技和研究副总裁等要职，被称为 F-35 雷达之母。综合媒体4月28日报道，27日拜登总统公布多项人事任命，其中包括曾任美国陆军采购后勤企科技助理部长徐若冰出任国防部研发企工程次长。如果参议院确认该项任命，他将成为五国大楼最高级别的亚裔文职官员，将是第二位出任该职位的女性。1953年出生在台湾台北的徐若冰家学渊源，而故祖父是前台国军空军副总司令徐康良。他在10岁随家人移民美国，拥有加拿大多伦多大学数学硕士、美国加州大学洛杉矶分校系统科学电气工程硕士学位，而是美国国家工程院院士。据白宫声明，和徐若冰在美国陆军官网发布的个人简历，他进入美国军方之前，主要职业轨迹集中在美国五大军火商之一雷神公司，曾任该公司科技和研究副总裁、空用系统部技术策略副总裁等，负责管理雷神公司的电池系统实验室，是 F-35 隐形战斗机一体化雷达电子战感应器项目主管，号称 F-35 雷达之母，还负责监管该公司无人机研发项目。他曾经获美国国防部杰出公共服务勋章、陆军杰出平民服务勋章、空军杰出平民服务奖。